大家早上好，那么欢迎大家来到但其无悔的直播间。那么今天我们继续征战象棋的这个软件啊，这个软件的名字叫做江竹山啊。那么看看今天能够走多远啊？现在已经是达到了30000分的12盘，那么我们继续征战吧。那么就如昨天所说的，那么现在可以打到的是英国的女王，那么直接挑战英国的女王，就是这名棋手了，那么呢，这名棋手呢 Heroine，She uses knight the most， 最喜欢使用，马来直接挑战。那么这一盘棋呢我是执了先手，那么我中炮应战，那他是走了猎炮，感觉这一个软件呢所使用的一些开局呢都是比较怪异的，比较非正统，作者可能当时有意考验一下游戏者吧，那么我们走马二进三，他是走了一个劣势，这个叫做小猎炮，车一平二，车九平八。那么我们可以使用，车二进六的一个战术，这一个棋呢就是一个比较稀有的一个下法，这个是一个指定的一个布局来。那么这个棋呢是当我车吃兵以后，他准备炮五推，然后炮五平七这样子来打击棋。那么不过坏处呢就是这个马就没有处理好，而且这个车的位置比较尴尬。这个是布局呢是有，这个布局呢是要是一个考验对手的一个下法。那么在这里呢要怎么样下这个布局呢？看看啊，欢迎啊，大家来到直播间啊。那么这个棋现在走到这里啊，到这里这个棋可以考虑，它进七比较正常，或者车马八进七，兵三进一，八进七应该是现在来说最想刀法，车九进其实也是。或者我们尽快把车走出来，那马八进七是比较凶的下法。不过经他炮五退一，炮五平七打我的车以后呢，这里中的一个反击的棋，所以呢，这棋如果要保安全，为了将来的打算的话，可以先走马八进去，把这里安置好，炮有保住这个马，将来呢再来吃兵，这样逃跑会比较。那我们在这里呢就走马八进，这个棋呢的好处就是如果我没有车二平三，其实它没有力可以发啊，那么它非常想我车二平三以后，他有炮五推打车啊这些手段，但是如果我没有走车二平三这一手棋，他反而失去了目标。这一种呢，车一进二呢，是一种带有欺骗性的一个招法，是希望借力打力。但是我基本上现在仍然为发力啊，所以这个棋他没有招走，但是棋又不能乱，又不能走掉啊，他是走了四。那么车一平四以后呢，其实就是一个开通车的招法，他的车还是必须保留在这里去啊，炮五推一炮五平七的棋，或车二平四，所以说这个棋呢，走到至此呢，这目标比较不明确啊，帮这个开局呢应该是非常。那么现在这个局面呢，可以车九平八啊，或者车九进一。
车久经历吧，车久经历，我车二评三，你怕我退一，那我车九四，那你怕我评七，我有个车三评四，那么抓四的棋，你必须补四，那我这里有前车这个抓炮的棋，所以车九进一是应该是比较正确的一个下法，来打击这个弱点。这也是这个对付猎炮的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战术啊，大家可以学起来吧。那他最后呢是走了一个卒击进一，现在这个卒击进一将走的话，那我车二平三的话反而更安全。那我车二平三，本来车二平三呢，这里帮他打通了一条线呢，他如果炮五退一炮五平七呢，这里有一二就可以打到我的象。现在我车二平三呢一走呢，他炮五退一呢，反而要隔了多一层。不过这个棋我也可以先不走车二平三，毕竟封住这个车马炮也是特别好。那我可以先把这个车九平四调过来，再来车二平三。那么他炮我退役以后，我就有这个车四点炮的棋。那我先走车九平四。那这个棋他的压力越来越大了啊，估计他要走炮八平。不过炮八平九，我有简单的车吃，然后炮打将，然后补士赚一个中兵的一个棋。那他是这一招棋啊，这一招棋打炮的话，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多的作用啊。这一招棋就已经是自坏棋形了。那打炮呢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特别的作用啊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可以升炮八进二，或者炮八进五，炮八进五，他在马二进三借机。我打的话，他躺，他马子，我炮将，再补个将不行。或者现在我，我炮八进五的话，他有马二进三啊。你好啊，早上好。我炮八进五的话，他有马二进三，那么我交换，他交换以后吃。他这个车有在这个线特别讨厌，再补起来，炮打将暂时不。那我炮八进六，封住这个马。对的，这个就是对到女皇啊，对的啊。炮八进六的话，你又要回车。车四平二，车四平二可以炮八平三，走凶点。进炮底尖。
它是走了一个车八进一，这个棋是比较刁的。现在像我可不可以考虑在车四平八为？现在车四平八。将来一个车二平三的棋，或者炮八平四，炮八平四应该不可。啊，对，不可以车四平八啊。车四平八，它有一个吃我的马，暂时不可以车四。炮八平四就不对啊！炮八平四的话，刚才封马的意思就，那么这个棋，这样的话只可以退炮去了。炮八平四的话肯定是很走，没有太多的意义。好吧，那么这里有一个炮八平七打象。这里有一个车二平三的时候，他始终这个局这个棋形没有解，他始终得解决这个马炮的棋。车八平四他肯定是不能这样子走，这样子走我补士以后这个棋形就要丢子。如果回车的话就有点尴尬啊。这样的一个，他是走了车八平四，这样的一个形状呢，肯定是黑方是不满意这样的一个。那么我现在是必然是要补四四进五，那么他后前车退二，那我有炮八平七的棋，再象三进一，将来主三进一打死我。前车退二，让我炮八平七，他在走象三进一，将来要打死我了。他是回车将啊，这个电脑下棋还下的比较刁啊，这样他又回来这个思路啊，车二平三，他又有这个炮五退一的。不过我现在有一个炮八平七的这些棋啊，还有点车下二路的棋，那这个棋应该是平。这里只有炮五推，那我这个有个点车下二路啊，让你的炮五平七走不成。那么呢，或者我有炮八平五电中炮，你这个炮五平七也走不。现在黑方这个棋很难过了啊，这棋是必须是炮五退，马七退八，宰相抓马的不是棋，这棋只有炮五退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我点这个车下去这里。那这个棋呢就要崩了，前车平六又不可以啊，换车以后是吗？炮翻中兵换车以后丢炮啊，他是走了一个卫兵的，这个卫兵呢，就是这个软件办了一个，就是特别差的时候没有棋走的，他就会
电脑短路，它就会乱走。这个送兵明显是啊，基本上是没有作用的一个。我冰山机是白痴的，那它最高就是炮八进四这一手棋，不过这个是应该是白，这一招棋是完全没有道理的，白丢的，因为它也是走不出任何的解决的方法，电脑就会乱送啊，这样子已经乱送啊，乱送了再炮八进四，将来走一个炮八平七打击。这些棋肯定不是棋了。那我简单，冰山进一，你炮八平七，冰山平四，那你打象我在四等，这样的话全部的都冲出来，或者马上的等等的棋都可以。因为你炮八平七不是打将，打象不是将军，象不是将军。这个棋我冰山平了，你吃了我再跳马抓炮，或者我其实还有一个炮八平三的棋，不让你打，我还和抓死炮的棋。这个炮八平三也是和抓我在飞象啊。这棋看一下啊，要炮八平三。还是冰山平二、冰山平四啊，还是基本上只有这两路。这个棋要考虑一下啊，该走。这个棋很像有一个吃马靠吃我出王的一个思路，杀棋啊。这个有没有入局的可能？吃马，你靠吃我出王有杀棋的可能，要算一下，靠打。至少是不丢子吧，这样下啊。如果我吃马的话，我吃马的话，你炮必须吃。
我吃嘛，你泡不去吃，不王泡翻冰，我车浆可以吃回你泡，这两刀有病不和，这棋我吃嘛，你泡吃我王泡七平六鼎，泡打将军象补和我。吃，仍然不可。好吃，我车浆，车浆也不行。这个棋可以吃，这样是形成一子换双，但是换双以后有切四转，吃四象的棋。那么我并且有兵过河，这个车三进一是有利的一个进攻的手段了，没有放过这个进攻的手段。现在我是算他炮七平六或者炮五进四啊，炮五进五是兵。不过炮五进五的话应该不行，车将以后你三王我是炮，你这个棋，我就简单是这个棋明显我是占大优，这样的下话是一车换双但是在。换到的多一个四啊，并且中路的强大的攻，那兵也过河，这个棋是对着大优的，现在还带将，这棋还有一个非常巧的马五进六将，还有个炮八平六抓双车的棋，非常有趣。这个棋是什么？将的话是白吃的，吃的话你将没有，他已经是无奈了吧？他已经是找不到解决方法。这个软件就是这样啊，找不到解决的方法就乱来了。这样丢了一个车以后就下了啊。他来了两张啊，让我上网。现在这个棋我要马五进六，将军。马五进三也是。马五进三，你必须炮七平，然后马四三将军，将你车等，他是平开了啊。基本上刚才那个丢车是无聊的啊，没有意思。这样的话，这盘棋就下完了。它已经是电脑呢这个软件的一个特点，就是它一旦走的亏的很多的，它就会乱走，会丢子。今天就送子，就下得非常不完，将丢了一个车以后，根本没有抗衡机会了啊！那个车是完全是白丢，这个英国女皇败下阵来了，让我大了一截。现在简单的交换也可以。简单吃了以后，马吃有吃多一个象啊。哎，其实我车将你不是丢子吧？车将你上四，你退炮，你还得退炮啊。退炮的话，叫我车将你还得退炮的啊。这个我卡住你两个象也，你还得退炮啊。
配炮我炮 K 你的话，你上士我在马六，马是进三，我有一个进三，我有一个炮八平六。吃你是吃马是进山有一个，吃你是吃在炮八平，也是马三，在炮，马是进山先，你马儿进山，炮八平打你的。马进三，炮八平七，打你的嘛？那么你车不能回，这里有一个马三进四，叫将杀骑。车不能回来抓我的马，三进四杀骑。你马儿进三，我炮八平七，抓你的马，已经是崩了啊，崩了。他还吃你的象啊，吃象啊，他完全是不想看这里了，没有不想看啊。象炮八平六也，绝杀啊！哇，那么多种杀法，炮八平六，马三退五。马三退五，这个像是一个牌局来的。马三退五的话，你将是进一次唯一的一招棋。看看有没有绝杀的棋，看一下。马三退五叫将，你上王。要抓。好。像是吃炮吧，吃炮车将，炮将杀，该是杀棋了。车得回来这里的，车七平四是唯一的。炮八平六，交掉我的炮啊！车七平四，我炮八平六，你就大致上，他必须车七平四，我炮，他就必须吃我的炮啊！吃炮以后就他吃中炮不行啊，车将再炮将，那就漏掉这个车啊，丢车。炮吃炮的话，车将反将，这棋。他不能炮吃炮，
这样的话，可以走赞助最高的一个，车厢的话也得。好，这样就拿下了英国女皇啊。那么我现在就晋级二级骑士啊，达到了二级骑士的水平。就可以挑战下一个对手啊！现在呢，我们这里孙悟空这里啊，是可以打到了这个32000的牛啊，这个应该是牛魔王啊，牛魔王，独眼牛魔王。这里呢是可以挑战，仍然可以挑战这条龙。这里是没有特别的。这里的话也是特别的，线啊，这里线啊，一样没有人线啊。下一个对手就是鼎鼎大名的牛魔王啊，他就讲，He is bad. Cannon is his favorite weapon. 擅长使用灯泡啊，炮，擅长使用炮。现在我们就要打击牛魔王了，开始吧。那我现在是要以后手的姿态应对牛魔，牛魔王给我下了一个飞象局，特别讨厌下飞象局，这个棋应该是比较慢的吧？比较慢的，看看下什么吧。炮八平五是我比较喜欢采用的一，是比较熟悉的一路下法。走皇家中炮吧，他下的四模一样啊。现在走到这里的话，这些都是棋补啊。那我马二进一，他在马八七啊。他炮二进四的话，我炮二平四，他马八进七，我车一平二，他车九平八，我再车二进四啊。就看他怎么考虑了。这个棋。只有两路吧，一个是炮二进四，一个是马八进七，都是棋补。炮八进，马八进七。那么呢，这个棋我走炮二平四，他车九平八，我车一，然后到他去学。这个是下了很多很多几百万盘的，几千万盘的，下的很多的啊。车九平八，车一平二，那么他可以选炮二进四或炮八进四两变化，两个变化黑方都可以接受这个。现在是对到了牛头马面啊，不是牛头马面，是牛魔王啊。王大人了，这个就不象棋了。这一步棋就一背棋理的嫌疑。这个棋是什么东西呀？那么这个棋，首先这个马其实无去路啊。第二呢，这个车一平二是绝对的先手啊。那么你这样子上这个马，意图不明显，觉得这个上马呢是非常的虚，这样子下呢，下棋呢违背棋理，这个马其实没有任何的配合，
而且这个马呢是有维护着这个车号的旗，这个是车的根啊。将马三进士，孤军作战呢，没有什么。那我觉得向下应该是不对啊，我向下的话，黑方应该是有反先的味道的啊。那我车一平二是绝对的先手，应该是要交换。车一平二交换的这一手棋，车九平八，那么我可以透过车二进四看这个。那么呢，你估计如果你走炮二进四的话，那么我可以对七兵。对骑兵，那么这个车炮马的够非常多啊。那么我也有车二平六的棋，那么车一平二，车二进四就是一个手段啊。车先走这个车一平二，那么它是必走车八。现在我车进四或者车八进四啊，车进四对骑兵。或者车八进四，车八进四，他很有可能炮八进四，那么在追求这样的一个手段，可以透过打击这个马回家啊。车进四看起来比较便宜一点，车进四。车八进四，车进，车进四吧。他对炮对车的话，我有抓马的，或者对了，我有 A 中，他也不给平炮，因为这个马三进四一走了，这个炮八平九的棋。对车有个炮进四的棋，样这个棋比较难出。这个马三进四确实是非常非常虚的一步棋啊，因为呢这个马三进四现在反而成为我抓的一个目标。现在可能要马四进三自己去吃兵，自己去吃兵，我车八进六一抬这个车炮无根啊，你看他是走了马四进三啊。这个棋呢，走到这样的话，再经过我这个车八进六一走，那么这个棋车炮无根，将来呢就会被有丢子的。这个棋车八进四，车八进六，那么你马三退四以后，我也是有一个车二平。这样呢，应该是黑方是绝对是反先的。这个就是布局的一个道理啊，布局的一个道理。偷偷直播啊，不是偷偷直播的啊，已经交代过了，交代过了。现在是对到了牛头啊，牛头马面啊，不是牛头马面，这一个就是牛魔王啊，对到了牛魔王啊，《西游记》的牛魔王。不过画的非常的不像啊，这个很像是那个牛的广告的那个牛，电脑的思维是灯中炮啊，如果是灯中炮的话，这个水平就太差了啊。他现在灯中炮的话就不是棋了，应该这个牛应该没有水平，没有差到要灯中炮，灯中炮的话就不用下了啊，在灯中炮的话就不是棋了，他走了一个。这样的话，我有一个炮五对一的一个手段，那么有一个炮五平八来抓死炮。我炮五退一，他估计要马三退四，这里有一些骚扰。那我炮五退一，他马三退四的话，如果我是车二平六抓这个话，那么首先他有一个炮二平四的对抓，这个他的一个。埋伏的一个手段啊。第二呢，我炮五退一，他马三退四，我车平六，因为他走了这个兵七进一以后，
它有这个泡发镜腭的一个保住马的手段。那么这骑也是很刁的啊，它这个下法是，但我绝对是反先，但是呢，这个骑红方这样下也是有特色啊，有特点，这样下还是可还很刁，我一时片刻也是没有把握弄死这个号啊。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下，最好的一个下法呢，不理啊，就不要去弄这个马炮车炮的棋，我们可以考虑走炮四平三，再透过这个兵三进一的交换，然后把这条路线也打通多一条路线。他想走什么？你不打他，反而你不去弄他，他反而没有棋啊，他就在等待你走这些东西。他有这些反弹，不去打他的话，他反而这个棋没有特点，没有东西。我走炮四平三，现在要走一个卒三进一交换，把这个棋也打通。啊，因为他这个马七进六是不跳不起啊，跳也跳不起，炮换车。哇，叫杀王，你想的好对啊，不会吧？这棋晕倒，果然叫杀王还是非常了解牛魔王。叫杀王特别理解牛魔王的，竟然走了一个马三退五进五，倒这个。马三进五是绝对是一个超级坏棋啊！那这个象要吃哪个象吃马呢？明显是这个象是保住这个马。那么如果没有出意外的话，一般都是用这个象吃象保，除非特别顾忌这个炮友陈李这样的一些手段啊。现在象棋进五也是正确的，否则有兵三进，这有闪击一些手段，又闪，水平和你一样差啊！这个棋是犯了什么错误呢？这个是马二进三，马三进四，马四进三，马三进五，一二三四四步的马换一步的炮啊，这样这个局面是肯定是落后啊。这样他把这个最重要的这个反弹的这个马呢换掉了以后，这个车炮就乖乖的死在家里了。这棋就把他的这一个马的味道卖掉了啊，那么这个棋就没有反弹的机会了。那么这样的话，黑方就特别特别高兴啊，红方任何的反弹的机会都没有了。本来我还特别顾忌他有这个马三退四的一些手段的，还特别顾忌他有一些反弹的一些力量，全部围绕这个马的。现在他自己把马换掉了中炮啊，这样这个棋呢，红方已经失去了所有的反弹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棋黑方是做得非常的熟。现在又搞这个马七六啊，两个车炮无根，双边的车炮都无根啊，这个棋太荒谬啊！车炮无根，车炮无根，两边的车炮都无根啊，这个棋呢是亏很大啊，亏。这个棋其实没有任何的目标啊，根本都没有棋啊，就算不让他，就算给他走，他也没有棋。这其实不带任何的作用啊！那我现在可以围绕着这个车炮打死这个，我也不用对兵，对兵你吃了，我反而放你的车炮走。那么兵一进也可以考虑，这完全没有任何高啊！这个上马根本是啊。那我炮三退一吧，炮三退一有炮三平八打死这个车炮啊，炮三退一估计就要丢子，炮三平八打死。
这个飞象局下的一点都不像飞象局啊，丢子。担子后摆拖车这盘结束，双车都在家歇着吧。是的，车静一，车静一能解吗？车静一，我炮三平二，他是炮八退一。不行吧？那车炮无根，双边车炮无根怎么解？炮三平八，抓这个，抓这个。驾照没考到不能出，这个棋太离谱，这个估计业务也下不出这样的一个。下不出这样的棋，第四局，再向下吧。我给大家下了，大家看了应该是知道这个水平不会太恐怖，还可以。将是丢了，下地呢？下地这个棋是这个软件呢，其实可以花一整天在这里慢慢下，反没有时间的要求限制。这个棋还算不错吧？这个棋摆脱，但这个棋亏死了。这样的话是炮八退。反抓我的嘛？车三平四，车三平四，吃我吃你仍然解问题啊？回马我打你，吃我再打个回马，马四退六啊。那你回马四退七，马七退六啊，马六退七的话，我有炮吃炮啊，吃马的话我炮吃马，让我赚一子，哎哦啊，对，赚一子，回马的话我炮吃再吃两，那么你只有马六退四这样子走，再或者车八进四将。娱乐象棋，不是下是下，走了这个马六退四，那么难过的下法，他是下啊，这样的话，这棋还有特别有趣啊，我马七进六，他还有一个炮八退二的一个阻拦的一个手段啊，特别有趣。怎么样都可以顶一顶啊！但其他还有一些手段。我马七进六上，炮八退二，那我再卒一进一吧。那么你兵炮八平四，我，那你有一个兵三击冲断双车啊，六啊，炮八退一，那么潇洒，走，炮八退一，这个阵型完全不管了，完全不管那个阵型了。像我马六进七，这些棋都不是重点了，这将来有什么？马六进七的话，你只有车二平三那么炮吃打将，车四车。车四平六这些棋都，这棋应该有点问题了。他炮将吧，又进，
现在泡不能浆，泡浆我可能泡得起，必须测评三鲜。测评三我还带这个泡吧评漆的时候。好吃，你车吃，车吃你，车吃我，我有没有打死？车回来，要打死耗子去。等下有个打死车的题，泡江是泡平山。骑马跳我像车，像转子。回车的话，车可以这样子做，这转子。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这样是转子，哎，现在我有江武平是做沙的棋。泡平山。对车抓炮，对这个车抓，抓炮，进兵，进炮，再退车，有打马的。打马我可以，扔软是丢，退车抓炮，打死，退炮再退，像是打死子，转子。是啊，就一直亏了啊，就要抓紧机会，不让他有逃脱的机会，像是丢子。不让这个牛魔王有逃跑的机会，这样就丢子了。退车，退炮。都抓你，还有一个马是进我撑，说你还可以车八进，这样的话我车八平七，车八退一打不死，车八退一你退到我车抓你一个马进五，车四平五你有一个兵五进一还可以硬撑啊，这以后这棋。如果车八退一就错过了啊，车八平七，
靠在车八平，车七平四，借助双车抓四。像你好吃嘛？我像吃车逃。车八平七，你好吃嘛？敢不敢走车七平四？啊，车八平七，你好吃嘛？车七平四抓杀棋，好将我落四还是打死？上四我车八平七，平号的话肯定是打死。你炮打马的话，也是车七平四，让你去将，将了落四，还是打死车？啊，早上好，早上好。所以这个是一个打死车的一个手，所以切记一定要去算这些变化啊。那么它是炮打这个，那我不可能像吃炮，像吃炮它车三平二。过来的话，这棋就落空，肯定还是车七平四，刚才算的一个。那么他炮将我退四，仍然是。所以这个棋要算清楚。刚才我在算的时候，也是把思路给大家讲，刚才在算什么东西。像他将我不可能飞边象啊，飞他有车将啊，这。这样呢，透过这个谋子的技巧，其实这盘棋刚才那个画面是可以作为一个学习的打死车。刚才这个片段还挺有学习的价值，像它是 B。就要把各种情况啊，一个算出来。这样的话，黑方是绝对占优，多了一子，终于是撑到了多一。啊，兵五进一，不错的一步棋，一个马四退六啊，把这个马的位置走。这棋还是需要有耐心的。这棋呢，优势是肯定，但是要有耐心。现在我一个平八的棋，车平八，下底线将啊，要的话应该是车。前车进二的话。跳正马，跳中马，我在四，如果没有动作的话，是炮八平杀，炮七平。那么你马五，我进车，你马进五上四，这棋，马五退七，三进。那么我抓你，你胡马，我炮七，抓你的话，你必马是进五，六进五这个马。你得提防我这个炮七平断，马四进五啊，又进五，应该没有别的招法。是退六抛七平，棋就基本上就不行了。马是马，那我是六进五是。那么你现在是马五退七不能三进的棋，那么现在我有一个炮七平，特别严。
他是先走了，向西敬酒。先走了向西敬酒，的好处是我抛弃平五不再是先手，像我抛弃平五以后，他有一个马五退七，这不错的一个思路。那我兵三进一，他会再吃我的炮，那我虽然这样，我也是绝对是大优啊。那么这个棋我可以先，他先顶上啊，那我也可以先摆开，平开以后呢再炮七平。那我先后撤平八，将来有个炮七平，这里就是双杀棋了。这棋是现在他特别想走马五退七来顶这个角，但是他马五退七，我马上就三进一。这个棋是放个中炮，他刚好马五退七啊，马五退。哦，刚刚放中炮不行啊，没有补士之前肯定是不可以放中。这样就是一个典型的一个片段啊。要怎样录取就是重点。靠将你四六进五，啊，这个就是一个大胆穿心的一个下法。靠鸡平五将军，你四六进五有一个车四进二的，啊，大胆穿心。你没有任何动作的话，是车四平吃，弃车砍四啊。四四进五的话，这个是底线，是杀棋。靠鸡平五，你四六进五有一个车四进二的一个绝对的二手啊。这个就是这个棋的一个特点了，这个基本杀法呢叫做大胆穿心啊，大胆穿，靠近平将军，然后有一个是四六进五以后一个车四进二的大胆穿心，它也是只能将下啊。所以这个就是牵涉到，基本杀法练好了以后呢，就是牵涉到入局的，所以他是会的，他是走了向我退三啊，他四六进五不走，就是因为我有一个车四进二的大胆穿心的手法，算啊，这个是基本杀法，基本杀法要练足。那么车四进二以后有一个车四平，四四进五，那么有个车沉底将杀棋。大胆穿心啊！现在他是避开了这个大胆穿心啊，但是从而露出了这一个空头炮的棋，这棋也是难以招架啊。不过他特别有这个马五退七的解决手段啊。如果我进车什么什么的话。他有一个马五退七抓炮的棋，这棋我可能需要先走一个卒三进一，三进。防止你马五退，或者我现在直接将五平六，将五平六的话，你抓我的炮，那么我。刚好车八平六，摧毁你的线了，刚好补不起四啊。这个空头炮的问题就是，补不起这个四嘛。要不就两个车下来做绝杀啊，二鬼拍门的做绝杀。要不就是车八平六，将五平六，两个就两种，对吧？两种思路啊。那我先将五平六，那么你保留这个车在这里可以下可以平。先这车八平六的话，就已经卖掉了这个棋啊。是加五平六可以保持下车或平车的手段。加五平六在这个车八平六的棋，加五平六。那么你抓炮的话，我车八平六这个恰到好处，没办法守。估计他也没有手段了啊。这个棋应该是没有任何防守。
31个回合左右的牛魔王败下阵来了。基本上没有下一手棋，他果然是走个马五退七啊，让我车八平。这个吃透底是以后就基本上就是小孩都会的一个。他连车都丢掉了，他这样子下棋啊，要不要这样残忍吃他的车？可不可以不要吃他的车？车吃四，车吃四没有杀，哎，车吃四带杀呢？这是他上高王，带杀吗？吃四，这是他吃没有杀，他上高王。反正无所谓，上高王。他上高王没有杀，这是吃东西了啊！吃东西是肯定有的吃了啊！上高王哎，刚才应该吃车就算，都没有影响。算了啦，重要了啊。是光光啊，是光光，这样他都不投啊。好了，给他彻底崩溃啊！他还平炮顶这个棋啊，他太滑不掉了啊！就杀了这个牛。这个是什么棋？哪个平台？这是一个。以前的一个象棋的游戏啊，这不是平台，这是一个单机游戏啊。这个游戏叫做《降竹山》，是以前 DOS 环境下最强的一个软象棋的软件。那么这几天我在征战这个软件，希望可以把这个软件的
可以破解或者打败这个软件。那么现在是可以打到下一个人物，可以打到什么呢？这里出现了多一个人物，半年，The Flash 啊，下一个人物就是这个The Flash 啊，超级英雄的35000，这一个是 The Flash。那么他就说，Being slow is one thing he cannot stand. He can give up everything to get a killing touch. 那么 The Flash 当然就是以快堪称以快叫的出名啊。那么呢，他不能够容忍啊。家走得慢啊，他可以放弃一切，为了达到致命一击。那么这就是 Flash，现在还是不能挑战这个老头。目前呢是14胜啊，35000分数。下明天呢就继续啊，大胜还是杀不了，大胜还有一点还要支持。齐天大圣要48000，48000啊，还不能跟大圣。不过很快呢，明天是肯定是可以挑战的。明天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能够取胜，The Flash 的话呢，就可以挑战唐僧啊。明天大家可以期待啊，可以挑战唐僧啊。明天可以挑战唐僧了，39000的唐僧啊，40000分的唐，4颗星的唐僧。那么好，明天拭目以待吧。那么今天的直播就直播到这里啊，谢谢大家的收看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加入微信群啊，互相学习讨论象棋，那么也可以得知怎么样获得这个游戏啊，这个软件啊，谢谢大家的支持啊，这样子。